对越自卫反击战后，我军撤离时做了几件事，大快人心，十分解气中国。众所周知，越南中北部以前一直作为中国的郡县，归属在中国行政区划中，时间长达上千年之久。随着五代十国末年越南丁朝从中国南汉独立，以及宋朝收复越南失败后，他才正式成为被中国政府承认的独立藩属国。此后一直奉中国为宗主国，对中国实行外王内地的政策。进入近代以来，两国都饱受西方列强的欺辱和压迫，在不断反抗帝国主义和争取民族独立解放斗争中结下了深厚的战斗友谊。譬如越南国父胡志明先生就曾在广东参加过中国的大革命。北越建立后，中越两国成了同志加兄弟的亲密关系，其执政党更是把毛泽东思想作为指导思想写入了党章。在越南抗法和美越战争中，中国更是不断地向其提供大量物资，并派遣后勤部队帮助他们争取民族独立，为此牺牲了数千余人。在越南抗美抗法的30年间，中国约提供给越南折合200亿美元的援助，中越的革命友谊也变得更加深厚。然而没过多久，随着一个人的上台，这一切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挑战。1969年，胡志明在河内逝世，李隼上台取得北越领导权，并在1975年击垮南越政权，统一越南。1976年南越并入北越时，李隼将越党第一书记改称总书记。与胡志明的亲中相比，李隼则主张亲苏，十分反华。李隼上台后，在苏联的支持下着手实行印度支那联邦计划，试图吞并整个支那半岛。越南党中央亲华派如长征、伍元甲等人被李隼排挤，不再重用党章李的毛泽东思想也被取消。随后李隼在越南开始了疯狂的排华打压华侨的正常生活，导致大量越南华侨返回中国。他还在中越边境则挑起武装冲突，派遣武装人员越界进行侵扰，打伤边民，推倒界碑，蚕食边境，制造了普念岭、亭豪山等事件。后来李隼更是撕毁了1958年越南政府承认东沙群岛、西沙群岛、中沙群岛、南沙群岛属于中国的声明，侵占中国南沙群岛 96% 以上的岛屿。李隼还发兵老挝和柬埔寨，在老挝建立了侵略政权，并占领整个柬埔寨，气焰嚣张无比。为了支援柬埔寨的反侵略斗争，更为了维护中国边界的安全，保家卫国，我国于1979年2月17日派遣军队对侵犯中国领土的越南军队进行自卫还击作战，并在短时间内占领了越南北部20余个重要城市和县镇，一个月之内宣布撤离越南。这就是对越自卫反击战。为了惩罚越南这只白眼狼，给他一个教训，对越自卫反击战后，我军撤离时做了几件事，大快人心，十分解气。煤矿点火，这种火几乎无法彻底扑灭，尤其是越南那种技术能力指能细致，铁矿埋雷地雷也是铁的，当时的技术探雷器在这里很难清楚区分铁矿石和地雷，排雷的代价相当大，也只能细致建筑定向爆破建筑物，坚决不炸它，只炸成危楼，想用用不了，想重建还得拆了再建。拆除危楼本身也是个危险的工作，工厂设备破坏，机器设备拆掉螺母使其无法使用，但是设备本身就不是越南生产的，他们根本不知道螺母的尺寸和材料，造不出来，这样就以最小的破坏量最大程度破坏了越南的生产基础设施，破坏电线杆，只炸 0.5 到1米以上的部分，而不是整个拔掉，既不能使用，而且需要再花人力物力去拔除公路、炸毁路基、铁路，拆除部分铁轨运走，无法使用，需要整个重建，还收回了此前援助越南的大量物资、武器装备，并沿途摧毁了越北地区的军事设施、高大建筑、兵工厂、公路、铁路和矿山。喜欢的话多多关注，多多点赞，多多收藏、转发和评论，谢谢。本人其他文章也很精彩，欢迎品读。